宁宁生日快乐。祝宁宁生日快乐，祝童队长和宁宁的潜水事业一帆风顺，祝塞班潜水技校的生意越来越火，学习潜水技术哪家强，到美国塞班找蓝翔。祝宁宁生日快乐，一定要保重好身体，十年后教我的宝宝潜水。亲爱的李宁宁同学，生日快乐！谢谢队长给我们这么一个机会，在遥远的北京为师傅的生日带来祝福。在这里，我要感谢李宁宁同学把我带进了这么漂亮的海底。如果没有你的话，可能我现在还不敢潜水。非常想念你们，希望明年的这个时候有机会到塞班去亲自为你祝福。祝你生日快乐，仙福永享！祝你们潜店财源滚滚，人气爆棚。然后等我过年带我老公来投奔你吧。亲爱的宁宁，祝你生日快乐，你永远是最帅的女教练。在这个特殊的日子，我决定今天不吃大闸蟹，来亲一个。送钱，哥剩的就是钱了，不差钱是不是？啥呀，送人不好这口啊。来，小妹儿跟我师傅唱个歌祝个寿。生日快乐，永远的新郎，以后的新郎。祝宁宁生日快乐，愿师傅带领我们乐浪欢娃团队潜遍全世界的蓝色。在下班的路上啊，祝老姐生日快乐啊！虽然又长了一岁，但是还是要祝你永远年轻啊，天天开心啊！最重要的是要保持你的风格啊，永远不要变，甭管有多么大的压力，等我过去吧！生日快乐！我们是 IDC 三人组，然后在这个特殊的日子里，我们祝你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么么哒，哇！师傅，祝你生日快乐！你在塞班新开的店，祝你生意越来越好。早点来重庆，我请你吃好吃的。过两天我和老袁过去看。祝师傅生日快乐啊！然后越来越帅，在水底下迷倒越来越多小姑娘啊，越活越年轻。生日快乐啊，师傅生日快乐，祝 Ocean Plus 桃李满天下。我代表 Ocean Plus 全体员工，教练 CFO COO UFO CEO、祝宁宁生日快乐，还有全家人 We love you。 一直没跟您联系，但是在网上呢一直也关注着您的，很长时间知道您弄了新的潜店，也没机会祝贺您一下。在这儿呢，兄弟祝您生日快乐，您跟同队的潜店越办越好，生意越做越兴隆，兄弟有机会一定去找您好好去深造一下哦。云阿姨，祝你18岁生日快乐，恭喜你终于成年了。宁宁老爷生日快乐，我们在青岛等你来哈啤酒，这是来自青岛的祝福。耶，生日快乐，你生日快乐，你生日快乐，你生日快乐。挪了。亲爱的宁宁，生日快乐！祝你越来越帅气，然后节操全无。我们浪花每个人都爱你哦。宁宁，生日快乐啊！等你回北京，然后咱们一起吃饭，我要把你喝多。祝全世界最帅的最帅的最帅的你。
就呼呼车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这就是我不一样的潜水员，林教练生日快乐。祝你生日快乐，耶！你生日快乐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李宁宁，生日快乐！李宁宁，这里是东京火车站，祝你生日快乐！今天刮台风，台风是塞班来的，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 ！Happy Birthday！想吃鸡尊，地震想吃金针菇。我们没有专业的摄影师，然后我们的手也不够长，就只能录自己的影子了。生日快乐，新年快乐，万圣快乐，三八妇女节快乐。不是东海，寿比南山，先不同享，寿与天齐。咦亲爱的宁宁，我的生命之光，我的欲望之火，我的罪恶，我的灵魂，当我在水下看见你的第一刻开始，我便预感我们未来将会有无数的事故发生。 Oh no， 是故事。当我见到你的第一刻开始，我便知道记忆与生俱来，而思念只是一种仪式。我与你没有早一步，也没有晚一步，就在这最美好的深蓝里遇见了最美丽的你。我的生命之光，我的欲望之火，我的灵魂，我不知如何用拙劣的修辞来表达对我们生日的祝福，但我想到了一个合适的比喻，你就是我生命中的李宁宁，不知我能否成为你心目中的那个救护车。祝福你生日快乐。